同样是在美国，每年十月份配合一人一扇所举办的募款音乐会，今年同时宣布将启动海伦飓风的赈灾行动。四级飓风海伦携带丰沛水汽袭击美国东南部，佛州首当其冲，灾情惨重。慈济志工五号在红十字会的陪同下，走入坦帕湾社区看灾，看见大量泡水的家电用品和家具被弃置在街头。民众也无法回家，只能够暂居在亲友家中。你们没有办法想象到，是用直升机 helicopter 在装这些 necessity goods。你们没有办法想象到，你有9天没水、没电、没手机的生活方式。即使身在没有受灾的加州，能够同理受灾居民的心情。美国总会爱心慈善感恩音乐会邀约大家一起来为灾后的救援和重建尽一份心力。除了华航捐助机票，歌手徐景淳和竖琴音乐家李哲英将同台演出。这是继921希望工程募款后再次与慈济合作。20年前，然后在921更长的那个时间，我们来到美国的时候，曾经接待我的师姐。然后我特别特别感动，因为我们两个都觉得我们没有变。那我觉得那个不变的是。慈善音乐会活动源自911恐攻后所发起的一人一善运动，善心善念延续至今。志工也将在2天的音乐会活动结束后，立即前往佛州灾区展开关怀行动，传递大家的祝福。大爱新闻美国综合报道。